雄在今天传出一家3口确诊，我们继续要为大家来追踪的是他们的足迹也曝光了。爸爸平常呢是在高雄港工作，而从事海产业的妈妈曾经在15号早上去过好事多中华店哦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出入的人口是蛮多的。另外，儿子除了到幼儿园上课呢，他也曾经在8号到水流馆学游泳。还有脱下口罩的这个过程，恐怕已经大幅的提升了染疫的风险。现在高雄的民众可以说呢是人人自危，而高雄市长陈其迈也宣布加强防疫措施，包括了高中以下寒假活动部分跨校跨县市的活动一律停办。清洁人员全副武装，沿着大街小巷和大卖场喷洒消毒。疫情南下，烧到高雄，确诊的一家3口足迹曝光，都是人群多的地方。现在民众人人自危，还是尽量避免能闪就闪的那种。一家3口的爸爸几乎都在港口工作，而妈妈从事海产业，曾在15号早上到好事多，出入人口众多。至于4岁儿子，平常除了幼儿园，也曾经在8号到水疗馆学游泳，在脱下口罩的过程，恐怕也大幅提升染疫风险。离我们太近的，有一点怕，还是会怕，是会怕啊，会啊，很紧张啊。目前一家3口感染源不明，原本一度传出爸爸有北部足迹，现在初步排除。不过爸爸从15号到诊所就诊，一直到19号，这5天都没有采检，在外面爬灶，也成为危险空窗期。前台大感染科医师林世璧更提出观点，目前全台4条不明感染源，如果远在高雄都有，那其实全台湾会有也不奇怪了。拜托所有的市民朋友能够配合整体的。在加强管制的一些措施。高雄出现不明感染源，防疫全面提升。市长陈其迈宣布，寒假期间高中以下各级学校、跨校跨县市非必要寒假活动一律禁止。另外，接近春节，市场也加强防疫，除了基本量体温10连制，也禁止试吃，全力防堵疫情继续延烧。记者陈王玉、王秀成高雄采访报道。